各位热爱马拉松的朋友们，大家好，又到了这个礼拜的马拉松天气啊，就如同上个礼拜我们跟大家说的哦，在过去这一个礼拜，其实真的是还蛮容易下雨的，而且很多地方哦还下了蛮大的这个降雨。不知道各位呢这个跑友们呢在安排这个练习跑步的时候，有没有受到天气的影响呢？那接下来的话，又到了周末这个假期哦，目前可能大家很关心周末假期的天气会是如何。那目前来看的话，其实在礼拜六的这一天呢，整个天气应该是蛮好的哦。在礼拜六目前来看是一个天气比较晴朗，而且温度比较高的一个天气。特别要请大家注意的就是这个温度偏高的一个状况哦，在礼拜六这一天，可能很多地方的这个高温哦，可能都会超过30度以上，甚至会达到32、33度到中南部这个地方。所以说要请大家特别注意就是高温的状况哦。如果你在外面要参加比赛啊，或者是要练跑的话，一定要注意这个防晒哦，因为长时间在阳光底下曝晒的话，其实很容易就会有晒伤的状况。另外就是在水分的补充，还有电解质的补充也一定要注意哦，因为如果水分跟电解质如果这个平衡如果不好的话，其实很容易就会有抽筋的状况。另外就是在高温底下，如果要进行这个长距离的这个赛事的话呢，也千万不要太勉强哦。如果你感觉到身体不舒服的话呢，就千万不要勉强一定要把这个赛事给完成。那到礼拜天的时候，目前来看稍微会有一点点的变化哦，因为在礼拜天的时候会有另外的锋面在接近我们。那到时候呢，可能在这个中部以北，然后到东半部这个地方呢，慢慢就会又转成有下雨的这个天气，尤其是到了这个接近中午到下午之后呢，整个降雨的状况又会变得比较明显一点。所以说在礼拜天这一天，如果你有要练跑啊，或者是参加赛事的这个跑友们呢，可能就要注意到可能会有遇到下雨的这个状况，一定要做好这个雨天的准备。那目前来看下个礼拜目前是春天所以说下个礼拜的天气变动度可能还是很大的。那在前面可能比较容易下雨，在中间的时候天气又会变得比较好，晴雨的这个交替会比较快哦，天气变动度是很大的一个状况。那下个礼拜目前来看呢，其实温度也是比较偏高的哦，因为目前已经逐渐进入的这个四月的中下旬哦，其实冷空气对我们的影响已经越来越小了，所以未来呢可能会有一段比较长的这个时间呢，温度都是比较偏高的这个情形。那目前来看的话，其实我们刚刚提到在礼拜六的这一天，可能全台湾各地都是一个比较晴朗稳定的这个天气，都有机会看到太阳哦。那温度非常高哦，可以看到在中南部这个高温呢，可能都有到32、33度以上。所以说呢，在整个的这个跑马适合度的这个分数上来看，在中南部是比较低的哦，大概是55分到60分，因为温度是很高的这个情形。所以说在这种高温底下，并不太适合进行这个长距离的练跑或者是赛事的这个进行。那如果一定要参加的话呢，就像我们刚刚提到的，一定要注意到防晒，另外就是水分跟电解质的补充哦，一定要确实。那到礼拜天的时候，目前来看，因为锋面会接近我们哦，所以说在整个中北部啊、东半部的天气，到了礼拜天的中午过后，就会变得比较差一点哦，会慢慢的遇到下雨的这个机会。所以说可能要提醒，就是跑友们在礼拜天参加赛事啊，或者是进行练跑的时候，一定要会有遇到下雨的这个准备哦，要做好这个雨天的这个备案。那目前在这个礼拜六日呢，其实有几场比较特别的这个赛事哦。其中一场呢，就是在东北角的这个铁路沿线要进行的这个铁道马拉松的接力赛。那这场赛事的这个形态呢，其实接力赛在国内的这个路跑其实还算是蛮常见的，因为有好多场这个很有名的这个接力赛。但是这一场的这个进行的方式呢，其实是算是一个比较新形态的一个状况哦。那它的主要就是在沿着这个东北角铁路的沿线哦，包括从牡丹、双溪，然后贡寮到福隆这几个车站之间哦，来回的这个进行。那总共分成7个棒次，要完成这个全程的这个赛程。那因为它是分成7个棒次哦，然后长短是不太一样的比较短的呢大概只有4公里，但是比较长的呢可能有到10公里左右。那因为这场赛事呢，它的这个路线呢其实跟东北角的铁路呢其实是有很多地方是有重叠甚至是平行的也就是你在跑的时候可能火车会从你的旁边呼啸而过。那所以说这场赛事呢另外一个很有趣的别名呢就叫做追火车就是可能跑友感觉上是有在追着火车跑的一个状况，或者是跑给火车追的一个状况。那因为在东北角呢，其实原本就是呢这个铁道的这个风景非常的有名因为它跟东北角的山啊、河啊、还有海啊，其实都是有一些交错的状况，所以整个风景是非常漂亮的。
那这场赛事呢，就是提供让跑友们呢用自己的双脚，用一种不同的方式来体验这个东北角这个铁路的这个风情。那进行这场赛事的时间是礼拜天哦，所以说在礼拜天这一天，我们刚刚提到可能慢慢的在东北角这个地方会有些下雨的这个状况。虽然说在刚开始的时候，可能在清晨到上午这段期间可能还没有那么明显，但是时间越晚呢，遇到下雨的机会是越高的，所以说。要参加这场赛事的这个跑友们呢，可能要做好这个有可能会遇到下雨的这个准备。那另外一场呢，就是一样哦，就是一场秒杀级的赛事哦，就是铺马的荧光夜跑。那夜跑这个活动呢，其实这个趋势，其实在台湾是还蛮有害。就是在台湾其实还蛮普遍的，为什么呢？因为台湾的这个上班族可能一大早大家都赶着要上班了，所以说清晨要起来这个练跑是比较困难的。那白天可能大家都很忙啊，在上班，所以说大部分的人都会利用这个下班之后到晚上这段期间来进行这个夜跑的活动。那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台湾的这个温度其实是比较高，就是到了夏天的时候，所以其实在白天这段期间呢也不太适合跑步，反而是到了这个晚上哦，温度是比较凉快的，到时候可能就是比较适合这个跑步运动的进行。所以说夜跑的风气其实在台湾其实还蛮盛行的，因此呢就会有一些有关于夜跑的这个赛事哦会应运而生哦。那其中非常有名的就是这一场哦，Puma所举办的这个荧光夜跑。那今年的荧光夜跑一样是分成这个高雄的场次跟台北的场次哦。那这个礼拜要进行的其实是高雄的场次哦，它是在这个高雄的这个梦时代的广场哦，起终点在这个地方，然后会一直跑到就是大概在鼓山的渡船头这个地方，然后再折返哦。那在台北的这个赛事呢，是下个礼拜要进行的，下个礼拜六要进行哦。那它的会场是在大家的这个和平公园。那这个礼拜要进行的这个高雄的赛事，因为它是在礼拜六进行的关系，所以说我们刚刚有提到礼拜六是一个天气比较稳定哦，应该是不会遇到下雨，但是温度很高的一个状况。虽然说它起跑的时间已经是到了傍晚，大概到了五六点的时候才要起跑，但是它白天的这个高温可能有32、33度，就算到了傍晚，它这个高温可能还有接近30度左右的这个温度。所以说在这个傍晚，虽然说它是傍晚到晚上才进行，但是温度还是蛮高的，所以还是提醒跑友们呢，如果在参加这场比赛的时候要特别注意的就是水分的补充，电解质的补充哦。那如果到了比较晚的时候呢，可能还是有一点点凉哦，就是说没有流汗啊，然后衣服有湿掉的话呢，最好还是能够马上换掉，以免就是出现这个着凉的这个状况。那整体来看的话呢，礼拜六是温度比较高点，天气比较好的一个状况哦，请大家要注意的就是这个防晒，还有要多补水。那到礼拜天的时候呢，慢慢的天气会变得比较差，尤其是在这个中北部跟东半部会有遇到下雨的这个机会，尤其是到了这个礼拜天的下午之后，所以说在礼拜天如果要参赛或是练跑的朋友们呢，可能就要有雨天的这个准备。好，以上就是这个礼拜的马拉松天气。